和男友相恋3年，5·1我备好贵重礼物，满心期待跟他回乡下见家长。可刚到他家院门口，准婆婆的骂我的方言一字一句钻进我耳朵。等那不要脸的老女人来了，都听我的。要不是她有钱买房，我死都不答应这门亲事。你妈在说什么？我妈在夸你漂亮懂事，勤快又能干。我爸妈早就盼着你来，一早就在忙活。她笃定我听不懂方言，殊不知我外婆家就在这片地界，句句听得清清楚楚。我的儿都被这女人给熬瘦了，妈真心疼你。妈，你放心，她有钱，往后咱家什么都有，忍一忍就过去了。她不是怀了孕，正好晾着她，逼她把婚房过户给你，再给你弟弟全款买一套。不给，我就直接踹了她，有的是办法拿捏。瞬间心凉彻骨，我只比她大半岁，竟被当众辱骂老女人，从头到尾只图我的钱。你去哪儿？我强压怒火，假意懵懂，挤出温顺笑意。车里后备箱还有礼物，我去拿一下。我去拿就行。你进屋坐着，陪我爸妈好好聊天。春花，你家侗子带有钱女朋友回来了？什么女朋友？自己倒贴上来的贱货，不知羞耻，早就怀了孕。没订婚就怀孕，家风也太差了。爹妈早早离婚，有人生没人教，就是个没人要的小贱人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胸腔怒火翻涌。他们刚刚在说什么？给我翻译一遍。都是街坊婶婶夸你贤惠，你别多想。我咬牙隐忍，冷眼看戏，倒要看看这一家人还能演多久。既然来了，就得守我家规矩。今晚晚饭就由你来做。他从小爹不疼妈不爱，除了我根本没人养。梁天栋当着所有人的面肆意贬低，颠倒黑白。这3年全是他上干着讨好，花钱倒贴，生怕我抛弃他。可笑至极，当初是他疯狂死缠烂打追我，如今反倒把自己摘得干干净净。老公，你们在聊什么呢？跟婶婶们说说，你有多孝顺，多讨好我爸妈。我腰闪了，动弹不得，晚饭就辛苦你了。正好，让我爸妈尝尝你的手艺。没问题，第一次上门，理应我下厨。梁天栋带我走进破旧昏暗的土灶房，院外挤满看热闹的村民。我被独自丢在灶房，梁家一家3口站在门外，肆意散播我的谣言，极尽羞辱。我轻轻抚上小腹，曾经满心期待的孩子，这一刻只剩满心抵触。一个生来就被梁家当成筹码的孩子，我绝不会留下。天成，你这烟档次不低啊！还好，100多一包，都是他主动买给我的。你女友家境这么好，能不能给我们安排差事？小事，他撵我撵得要命，跟条狗一样，我说什么他都得听。哎呀，年纪大没人要，看见我年轻帅气，拼了命倒贴。你没看，老老实实进厨房干活，又便宜又下贱。没人教养的孩子本来就不懂体面。我彻底冷静下来，目光落在灶边堆放的干草上，瞬间有了反击的主意。不好了，娘家灶房着火了！我靠！你这个贱人，故意找死！小贱人，我要弄死你！这什么味儿啊？我只引燃稻草制造浓烟，绝不玩火自焚。我从来都很惜命。妈，你别靠近火堆，太危险了！忍辱这么久，这一刻终于彻底解气。哼！
救命！厨房失火，我和阿姨都要被烧死了！对不起，都是我的错。我从来没用过土灶，不小心引燃了稻草，差点闯了大祸。老公，是我太笨了，给你和家里丢脸了。我日你妈哟！你个砍脑壳的，你个短命的，你个爱欠刀的！房子被我弄脏烧坏，所有损失我来承担。我现在就去城里联系装修队，把你们整栋院子全部翻新重装。王父、魏春花和村民瞬间眼前一亮，贪婪压过怒火，他们沉浸在免费装修的美梦里。我趁机脱身，头也不回驱车离开，直到车子驶出山村，我紧绷的神经才彻底放松下来。一家人还在做免费装修的白日梦，我早已驶上高速，侥幸看清这家人的算计嘴脸。还好我听得懂方言，及时止损。回到省城第一件事，预约人流手术，绝不让算计里的孩子出事。安安，你怎么来医院了？脸色怎么这么差？8岁父母离婚，他抛下我重组家庭。我从小被外婆养大，母女情分淡薄如纸。我没事，不必挂念。你是不是怀孕了？安安，当年丢下你是妈对不起你。他口中的对不起，根本无法抹平我这么多年受的委屈和吃的苦。喂，石安，你怎么还没回来？跟他说，再不回来，这辈子都别想嫁过来了。一个老女人，除了我家，还有谁会要她？装修公司找的怎么样了？给我发个定位，我去找你。你人生地不熟的，别被宰了。在他们眼里，钱永远比人还要重要。我接到公司电话，出差了。什么？五一放假出什么差？你怎么不提前跟我商量？你还当我是你男朋友吗？也太不尊重我了。事发突然，我也没办法。那亲戚明天来家里聚餐，你不在，我怎么解释？你爱怎么解释就怎么解释。你这是什么态度？你告诉我你去哪儿出差了？要么现在立刻赶回来，要么你给我买票，我去接你回来。我去国外出差，不和你说了，我要过安检了。这3年我一直对梁天栋有求必应，他从没被我挂过电话，想必现在肯定被气得面目狰狞。儿子，那小贱人是不是跑了？都怪你，非要给他立什么规矩，把他吓跑了，这下你开心了？我还不是为了你好。她是老女人，年龄比你大，不立规矩，以后你会被她压着，再也别想抬起头。你真是我亲妈，净拖我后腿。行了，别吵了，都这个时候有了，吵有什么用？最重要的是明天怎么跟亲戚解释，要把她赶紧哄回来。放心吧，那老女人怀着孕呢，肯定不会跑，顶多就是在闹脾气。哥，你答应给我的房子可不能说话不算话。你别催了，烦死了！我现在装修钱没拿到，还要在亲戚面前丢脸，哪有时间想你房子的事？吼我有什么用？反正你在爸妈面前答应我了，可不能反悔。第2天，表妹舒苗陪我去做了人流手术，她是我最亲近的人，比父母还亲。姐，我去弄死他！敢欺负你，真当咱家没人？没必要，都是垃圾。我要养身体，你照顾我，哄我开心就好。那必须的，要我告诉我爸妈和奶奶吗？手术后我跟他们说，姐，跟那人渣分手，他们家不配。手术后我去了另一套公寓养身体，舒苗陪着我，我打电话告诉了舅妈所有事情。我的乖乖，你受大罪了。安安，你安心养身体，其他事儿
交给我和你舅舅，一家子肮脏玩意儿。对，你只管养身体，舅舅帮你收拾那人渣。外婆、舅舅、舅妈，我没事，还好早早看清他们的真面目，我自己能解决。要是结婚后才看清楚，那才难办。乖乖，别硬撑，有我们在，不会让你受委屈的。外婆，你真好。傻孩子。石安，你好好养身体，不要想那些烦心事了。你们放心吧，没有梁天栋一家在我身边烦着，我感觉自己都能多活10年。石安，为什么我的指纹打不开家里的锁了？我问你话呢。哦，因为不是你的家，你当然打不开。你什么意思？给我解释清楚。意思就是我把你扫地出门了，你被我踹了。石安，你在开玩笑吧？并没有，我很认真。梁天栋，你所有东西都是我买的，一样别想拿走。至于你送我的垃圾，我会寄回你家。石安，你什么意思？你和你家人不是说我是老女人？我哪里做的不好？这3年还犯贱，除了你根本没人要吗？我现在就告诉你，我这个老女人并不是非你不可。你听得懂我们的方言？是呢，我忘记告诉你了，我外婆和你们是同乡人，耳濡目染下，你们口中的方言跟我听普通话没啥区别。你居然骗了我这么久！梁天栋，这也叫骗你吗？我还没说你骗婚呢。我在你身上花那么多钱，你却在邻居面前说是我死皮赖脸追你，要点脸吧！我有钱有颜，找谁不好？你这个恩将仇报的垃圾，有多远滚多远！我的姐厉害啊，不过她会不会来找你麻烦？人渣肯定不会这么轻易善罢甘休的。来呗，他现在拥有的一切都是我给的，我怎么给他的，就怎么给他收回来。那就让他们一家自食恶果。喂，姚兰，我请假了1周假，公司的事儿你联系我助理就行。石经理，不是公司的事情，梁天栋父母这会儿正在公司楼下闹事，你快来一趟公司。知道了，我马上过来。舒苗，梁天栋在公司楼下闹事，我现在要去趟公司，你让舅舅一会儿去楼下找我。行，我就知道这个梁天成不安分，我爸可是公司董事长，一会儿必须让我爸给你撑腰。你们凭什么拦着我？你知不知道我们是谁？我儿媳妇儿是公司的总经理，可比你的官大多了，赶紧让开！就是，你不过是个看门狗，赶紧滚开，赶紧滚开，否则我让我儿媳妇把你开除了。石安，你可算来了，我们等了你很久了。我还是想不明白，你好端端的为什么要跟我分手？你个小贱人，敢跟我儿子提分手，我今天非好好的教训你不可。梁天栋，我昨天跟你说的话，你是一个字都没听进去。石安，你怎么也会说方言？是天舵教你的吗？是我本来就会说。石安啊，是不是天舵做错什么事情了？你跟我说，我替你教训他。对，你和天纵这么多年感情，可不能因为一点小事就说分手的。你们用方言骂我，这可不是小事啊，你说对吧，阿姨？再大的事儿，也没结婚时事情大呀。前2天你还跟栋子开开心心的回家商量结婚一事呢，亲戚们和邻居们都知道你和栋子就要结婚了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你别生气，我们今天来呢，一来是替你教训栋子，二来是同你父母商量你们俩的婚事的。你看，
你要不要把你父母约一下？石安，你别生气了。不可能，我再说最后一遍，我和梁天栋的婚事就此作罢。可不是你说不结就不结了，你得问问你的肚子同不同意。不结婚带个孩子，怕是要把你家里人得脸都丢光了。对啊，石安，你都怀上我的孩子了，已经没有退路了，只有我愿意和你结婚。之前的事我就不和你计较了，咱俩正常结婚。这是想趁着人多逼我妥协啊！说婚事是吧？好，你这是答应了，那我们去你办公室谈。你就是梁天栋，谁家谈婚事是在办公室谈的？我是石安的男朋友梁天栋。舅舅，你怎么下来了？自然是来给你撑腰的。舅舅，石安，你怎么不早跟我说，公司大老板是你舅舅啊？舅舅，我是拓展部的梁天栋，我和石安谈了3年了，这是我父母魏春花和梁父，他们来谈我和石安的婚。谁家谈婚是在公司门口谈的？我在对面酒店订了包厢，去那里谈吧。舅舅，是我们考虑不周了，您说去酒店谈，咱们就去酒店。既然人都到齐了，我来说说我们的要求。第一，我们不给彩礼。第二，他们现在住对的那套公寓送给我们老两口，就当是石安这个当儿媳妇的孝敬我们公婆了。第三，你们得给我们家栋子买一套房子，最少200平的，全款，只写他一个人的名字。哼。第四，我们小儿子也到了结婚的年纪了，他当嫂子的得送一套房子给小叔子，和栋子一样大，最好是上下层。第五，给他们兄弟俩一人买一辆车，80万起步，同样全款。第六，婚礼全部开销由女方承担，2金全数归男方，女方还需负责男方所有亲友住宿、上酒店。同一条，婚后石安必须生2个儿子。对，这一条很重要。石安，等吃完饭，我带你去医院检查一下，咱们花点钱鉴定一下性别。我们家的传统就是第一胎必须是儿子。天栋说的对，我目前就想到这些条件，等后面我们想到了随时再加。我真是见过无耻的，没见过你们这么无耻的。你们这简直是把我穷但我会抢劫明晃晃的摆在了脸上。诗涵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这本来就是你嫁给我应该要做的。让你知道，你们凭什么觉得我会答应？你都怀孕了，还有你说不的资格吗？你看清楚，你孙子已经化成一滩血水了。天栋，他把孩子留了！这个贱人竟然瞒着我们把孩子流掉了！我的孙子啊！你把孩子拿掉了？不可能，这不可能的！石安，你骗我的！你那么喜欢孩子，你怎么可能会把孩子拿掉？拿开你的狗爪子，别碰我姐！痛！石安，你怎么能把孩子打掉？为什么不能打掉？在你们一家4口以及你的那些好居们当着我的面那般辱骂的时候，就该知道我们之间就结束了。我不知道。不知道我能听懂，所以这就是你们肆无忌惮辱骂我的理由。那你也不能把孩子打了，那是一条生命。你根都烂透了，种子自然也不行。
那就没有留着的必要了。诗安，我知道错了。你放开！诗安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们不该说那些难听的话。但是我们村里的人就是这样，喜欢开一些玩笑，但并没有恶意的。对，没有恶意的，真的没有恶意的。对，石安，邻居们只是开个玩笑而已，并没有恶意的。农村里大家都这样，没心没肺的开着玩笑的。你和梁天栋3年的感情，可不能因为几句玩笑的话就结束的。孩子留了就留了，你们还年轻，还能再生。我们还是继续说婚礼的事宜吧。我看着他们一脸理所当然的样子，才算真正见识到什么叫脸皮比城墙还厚。那你们还是去找别的能接受你们那种玩笑的女校的女人生吧，我接受不了，也不打算再跟你们家扯上一点关系了。梁天栋，你听清楚了，我们结束了。外婆，我们走。舅舅、郑妈、苗苗，当你，我们走，不必跟人渣浪费时间。这巴掌是让你记住，我们家的乖乖不是你能欺负的。什么垃圾玩意儿！再敢欺负我们家安安，就不是一个巴掌了。儿啊，你怎么样？妈不是故意的，妈不是要撞你啊！啥？你杀了我的孙子，你必须赔钱！我孙子一条命，怎么也值500万！你如果不赔钱，我就去你的公司闹，去你的小区闹，把你的名声彻底搞臭！梁天栋，你要清楚，你还想不想要你的工作了？妈，先别闹了。我没有闹，我是认真的。这个老女人不让我们好过，我也不让她好过。我说别闹了，你是听不懂话吗？对不起，舒总，我会管好我父母的，绝不会让他们闹到公司的。还请舒总莫要在工作上为难我。离安安远一点，否则别怪我不客气。他们怎么能这么欺负人啊！我的孙子啊，我的大孙子啊！我会不会不得好死，不是他们能说了算的。但他们没有我的救济，往后的日子注定不会好过。谁送的？不知道，我来的时候就已经放在你桌上了。除了梁天斗也没别人了吧？只是他怎么进来的呢？你上周让我禁止他进入后，我就和部里的人都说过了。石经理，该不会是乐林那小妮子自作聪明给办的好事吧？你对他那么好，他却还和梁天栋关系好。之前知道你分手还打电话说你，你说这人怎么……扔了吧，把他进出我办公室的权限取消了。从今天起，他分到一组。知道了。石安，玫瑰花收到了吗？石安，你先别挂电话，就给我2分钟，我只跟你说几句话。有话说，有屁放。石安，我知道之前的事情是我做的不对，我跟你道歉。我爸妈也已经认识到错误了，只是他们年纪大了，拉不下这个脸跟你道歉。我替他们跟你道歉。那天你外婆和舅妈也打了我2个耳光了，孩子，你也打了，我也不怪你了。你的气也该消了，今天让我回家行吗？原来在他眼里，我所做的一切都只是在跟他置气。他以为送一束花，说2句软话，就能一笔勾销所有的伤害。梁天栋，建议你去医院挂个脑科。跟你这种人多说1个字，都是浪费我的时间。多亏我有一个优秀的团队，请假1周回来，堆积的工作并不多，这些忙完就差不多了。石安，石安姐，你为什么把我分到一组去？我是跟着你的，我不跟别人。
进领导办公室需要敲门，这是基本的礼貌，你不懂？这一点，我会在你的实习报告上清楚地写上。石安姐，你怎么可以这么对我？就因为我帮天边哥送了一束花，你就这么惩罚我？石安姐，我只是觉得你有些小题大做了，上班时间做私人事情，这一点我也会如实写在你的实习报告上。现在，出去。石安姐，我还是想跟着你。我给你2个选择：第一，你服从安排；第二，你另寻实习公司。石安，你这是公私不分，我不服。不服憋着。石经理，乐林已经几天没有来上班了，我这边应该怎么处理？他毕竟是你远亲，按正常流程记旷工处理，谁来了都一样。自那以后，梁天栋再没给我送过花，打过电话。倒是他妈妈魏春花和弟弟梁天成给我打过几次电话，不是骂人就是提无理要求，我懒得跟他们废话，直接拉黑了。你杀了我孙子，你个贱货必须赔钱！要不你就赶紧嫁给天栋，把你的财产全给他，再生2个儿子给我们家赔罪。喂，石安，你必须给我买一套200平的公寓，还要给我安排一份月薪5万、朝10晚4的双休15薪的轻松工作，否则我就把你的事儿全发网上去。谁？石经理，你看手机没？梁天栋在网上围攻你，污蔑你。家人们谁懂啊？这个女人欺骗我们家的感情，狠心把我们一家满心期待的孙子打掉了。我们一家为了娶她这个用孩子逼婚的，借遍了全村和亲朋好友的钱，才凑足了她的巨额彩礼，还按她的要求贷款把老房子重新翻修。她挑的婚房全是几百平的，我们也咬牙付了首付，还只写她一个人的名字，我儿子的名字都没写。所有的一切我们都按她的要求做到了。结果等5·1我们要敲定婚期的时候，这个女人她把孩子打了，钱拿走了。我们现在是人财两空，全被这个女人骗没了。好久没见过这么纯粹的捞女了，我一定要把这个杀人凶手扒出来。家人们，这种人一定要狠狠制裁。我搜到他信息了，他是舒氏的部门经理。舅妈，安安，开门。我们都在，别怕。外婆、舅舅、舅妈、苗苗，我没事，你们别担心。这该死的梁家人，这种颠倒黑白的事情他们也做得出来，把他开了！这种畜生留他在公司做什么？外婆、舅舅，你们先进来吧。外婆，莫生气，我没事，放心吧，我有办法对付他们的。孩子，不怕，任何时候我们都跟你站在一起，你是有家人的。外婆，这个时候更不能开除他，会给公司惹来不必要的麻烦。他虽然工作失误，但并没有到开除的程度，反正已经给他降职降薪了。目前来说，这惩罚已经够了，大不了后面再找机会把他的工作架空了，继续调岗。目前只能他自己主动离职，而不是我们开除他。你放手去做，任何时候有舅舅给你兜底。对，尽管放手去做，不用怕。苗苗，找个信得过的自媒体团队，让他们联系梁家人。姐，你该不会是想借着这波流量把他们梁家人捧上去，然后在他们得意忘形的时候把他们狠狠地拽下来摔死吧？就是这样，他们现在所有的行为不过一个贪字而已。
那我就把他们的贪念养到最大，撑死他们。说我带子逼婚，还害得他们欠下巨债，那自然是成全他们的。他们到现在都不知道什么是巨债，那就让他们坐实了。我现在就联系自媒体朋友嘛，我还是很多的。外婆、舅妈，不用担心，你们就当什么都不知道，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，该干嘛还干嘛，我能解决好的。我的乖乖最能干了，我们都听你的，但你自己也要小心，注意安全，防着他们狗急跳墙。安安，要不然你这段时间搬家里住。好呀，好久没有和舅妈一起住了，想吃舅妈做的糖醋鱼。姐，联系好了，他们马上联系梁家人，我让他们见到梁家人后安上针孔摄像头，你就放心吧。还有乐林，这次的事情，如果他没有参与，绝不可能。我就说他是个吃里扒外的白眼狼。我觉得自媒体他们说的没错，还是得直播，直播比发帖可更有效。叔叔阿姨就在镜头前哭惨，天动哥就负责装深情，把你和石安这3年的感情夸大了说，天成就负责揭穿石安的假面，就说他当面一套背后一套，苛待你这个小叔子。叔叔阿姨，天动哥，你们放心，我会和他们联系好，让他们写好剧本，我们只要按着剧本走，就一定对我们有利无害。我真没想到这个白眼狼这么不要脸，这些主意竟然都是他想出来的，现在还想把你踩到脚底。毕竟都是亲戚，你们都对我这么好，我是部门经理，他是实习生，他嫉妒我太久了，只是想扳倒我，可没这么容易。石经理，梁天栋和乐林提出离职，拓展部经理已经批准了，你这边呢？直接批准，当天交接完工作就可以走。好的。他们比我想象的还要沉不住气，我们还没出手，别人就离职了，那正好，清掉了2只蛀虫。他们一定想不到，剧本是你写的，现在就看明天的好戏了。乖孙啊，奶奶想你。没了，都没了。这3年来，每个节日我都精挑细选给他送礼物，他每次生病我都陪在他身边，昼夜不眠的照顾他。他的衣服材质都金贵，不能机洗，全是我一点点手搓的。他性格要强，我也愿意做小伏低，因为我爱他，所以我都可以包容。可是我没想到一到结婚，就都变了。我那么爱他，他却狠心抛弃我，打掉我们的孩子。直播间的人数在快速增加，键盘侠们的恶语攻击层出不穷。不到1个小时，他们的粉丝数就破了100万。我用小号蹲在直播间里，清楚地看到了魏春花的小动作。我让自媒体团队告诉他们，只要直播人数可观，接下来就可以联系商家直播带货，赚大钱。魏春花肯定从来没想过赚钱可以这么容易，只要在镜头前哭一哭就行。我是梁天栋和石安感情的见证者，这3年来，天栋哥对石安的爱深到可以付出生命，可石安不仅不珍惜，还在工作中打压他。我就只是帮忙挽回他们的感情，帮天爵哥送了一束999朵的玫瑰花到他的办公室，他就不分青红皂白的逼我自动离职。我只是一个实习生而已啊，我怎么办呢？是，我也被他逼着不得不离职。石安，我只是太爱你而已，难道爱你也有罪吗？他怎么能欺骗人家感情，还坑人家钱呢？对，他就是个扫把星，把天动给坑惨了。你咋都给这个害人精？姐，看到没？这一家快捧得飞上天了，你看魏春花都快憋不住笑了。
爸，你打我干什么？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多礼物，还不让我笑一笑了？今天的直播就到这里了。姐，看到没有？反转喽！怎么样？我的反应快吧？乖乖，这样会不会影响到你下一步动作？外婆放心，不会的，我都已经准备好了。奶奶，你得相信你大孙女小乖乖的本事，我和姐一定将那一家垃圾盯死。我已经将所有的资料都准备齐全了，就等着梁家人直播带货，然后一举将他们按死。梁家人很快收到了品牌方的合作意向书，对于所有的合作，他们来者不拒，1天时间就签下了3个品牌，还都签了最低卖货额度。你们刚开始不要贪心，先签一个试试。你有病吧？想阻止我们赚钱，门都没有！天都别听他们的，签都签了。行，以后我们就都不管了，我们走。呸！看你们还敢不敢来！喂，是王警吗？我要报警。警官你好，我要报警。近期有人在网络上开盒网暴我，还有人给我寄恐吓包裹，严重影响了我的生活和精神。石经理，那些网络喷子不以为意，甚至大放厥词，说有本事就对簿公堂，但他们肯定不知道，我们公司法务部处理这种法毛绰绰有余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款非常好用的产品。小鬼啊，准备身子，伯伯。哇，看来大家都很喜欢。大家好，我就是近期梁家扣中打胎还把钱卷走的石安。但大家认为，事实真的是他们所说的吗？第一份证据是5·1那天，梁家人在老家的对话录音，他们说的都是四川方言。但我请了几位老家的朋友，在直播间里为大家翻译。我那个不要脸的老女人到了，你们父子俩都要听我的，就没见过她这么不要脸的。如果不是因为她有几个臭情，能给我儿子买房，我是绝对不会同意的。你妈在说什么？我妈在夸你漂亮、懂事、能干。第二份证据是那天在酒店包厢，梁家人向我提出结婚条件的视频，这是我特地录下来的。第一，我们不给彩礼；第二，他们现在住的那套公寓送给我们老两口，就当是石安这个当儿媳妇的孝敬我们公婆了。第三，你们得给我们家洞子买一套房子，最少200平的，全款，只写他一个人的名字。第三份证据是这3年来我给梁天舵的转账记录，以及他每次跟我要钱的聊天记录，还有我给他父母和弟弟的节日转账记录。对不起，是我工作失误，我愿意承担全部责任。最后是梁天栋工作出错造成公司损失的证据，以及他在部门总监面前认错的视频，还有乐林在实习期间辱骂同期实习者迟到早退旷工的证据。以上就是我的自证，各位网友们还有什么要问的吗？我承认孩子确实打掉了，怎么这种连根都烂透的种子还能结出什么好果子吗？我的直播间瞬间炸了，网友们万万没想到真相竟然是这样的，梁家人谁也没想到事情就这么朝着他们预期的反方向发展了。这些人发什么疯？不买货怎么还骂人？你们这些贱人胡说八道什么？就不怕嘴巴生疮溃烂而亡啊？你们是不是石安那个贱人请来的？我告诉你们，这可是他自己把真面目露出来，让全网看到的。我的生活终于恢复了正常，准备销假回公司上班。石安，你帮帮我，离我远一点。石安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
我们重新开始，我会对你好的，一辈子只对你好。不稀罕你的好。诗安，你帮帮我，就算看在我们3年感情的份上，只有你能帮我了。我如果再不赔钱的话，就得去坐牢了。抱歉，帮不了。诗安，你不能这么狠心的。我好歹也跟了你3年，这3年，哪怕我再不喜欢你，也各种讨好你，哄你开心。你帮我还了这笔钱，就当是买断了我们这3年感情。只是300万而已，对你来说就是少买几个包而已。你提醒我了，梁天栋，请你把这3年来我给你转的钱1分不少的还给我，还有你父母和弟弟的都还给我。那是你心甘情愿给我的，凭什么要回去？那是基于你想和我结婚过日子的前提下给的。现在这个前提没有了，我自然有权追回。我还是愿意和你结婚的，只要你愿意帮我把这300万赔了，我马上就可以和你去领证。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嘛。倒贴给我都不要，那些钱你1分不少的还回来。我没钱，我没钱。我记得你去年年初在玉喜园全款买下了一套3居室，去年年底在同小区给你父母买了一套2居室。那不行，那是我们家的房子，卖了我们住哪儿？哦，那是你的事情，与我无关。忙碌了一天，下班回到舅舅家，没想到在别墅门口遇到了乐林。姐，是姑姑的车，姑姑这是要干什么？她怎么把这个白眼狼带过来了？石安姐，对不起，石安姐，我错了，我不该被梁天栋给哄骗，帮着他们家一起对付你的。石安姐，你相信我，我真的是被他们哄骗的，我们才是亲戚，我如果知道他们一家的真面目，我怎么也不可能帮着他们的。舒女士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安安，琳琳是你叔叔一个亲戚的女儿，她求到我面前来，让我帮帮她。她还年轻，很容易被人给骗了。就像你，不也被梁家人骗了这么久吗？所以，她进公司实习，是你安排的。她并不是舅妈的远房亲戚，而是你的远房亲戚。我就说嘛，我不记得我外婆家那边有这么一号亲戚。谁家的亲戚都一样，琳琳还年轻，咱们得给她机会。就像你犯了错，我们也都给你机会。她的实习报告你改一改，不能那样写的。你闭嘴！你有什么资格来教我做事？既然是你的亲戚，那就安排到你家的公司去，来祸害我舅舅的公司干什么？石安，我是你妈，你这是什么态度？姑姑，你不能这么对我姐。在我心里，舅妈才是我亲妈，你只是一个我不愿意却不得不沾了血缘关系的陌生人。你这个忙我帮不上，舒女士，另请高明。石安，走走走，这个家不欢迎你。安安，别生气了。舅妈，我没生气。以后他再找你帮这种忙，别答应。他要当老好人，就自己去当。我们别被他拖下水。好，听你的。安安，你不是没人疼、没人爱的，你还有我们。我们每个人都很爱你。你记住了，你是有家、有亲人的。舅妈，你怎么不是我亲妈呢？傻孩子，你和苗苗一样，都是我的亲女儿。对，我就是你的亲生女儿，你就是我亲妈。姐，直播带货的合同是梁天栋和乐林一起签的，现在300万赔偿金，他们2人1人1半。其实那2人早就偷偷好上了，你给梁天栋花的钱，
他有不少都花在乐林身上。我可真是瞎呀，竟然被这2个人渣骗了这么久。不过现在2人因为这个赔偿问题大打出手了。乐莹觉得不应该按2方分赔，而应该按人头分赔，也就是梁家4人加他5个人平分，他只要赔60万就行了。梁家人自然不可能同意的，双方谈不妥，情急之下，魏春花直接动手打了乐林一个耳光。魏春花这一巴掌竟然把乐林的耳膜打破了，乐林直接做了伤情鉴定，把魏春花告上了法庭，还列出了60万的赔偿项目。你这个小贱人，看我不打死你！打呀！一巴掌60万，一巴掌他60万。哎呀，诬陷啊！这是纯纯栽赃陷害呀！魏春花的撒泼耍赖在伤情鉴定和警察、律师面前毫无用处。最终梁天栋签下了赔偿书和免责书，乐林彻底摘清了自己，300万的赔偿款全落到了梁家身上。你这个有娘生没娘养的贱人！一家4口只能商量着怎么赔这300万。把那2居室卖了，再让老两口把这几年的存款拿出来，差不多能凑够300万。那不行，这是我的房子，我不同意卖。要卖就卖你那套大3指，能卖400来万。梁天成，你疯了？那是我的房子，我卖自己的房子还用得着你同意？哥，那不是你的房子，房产证上是爸的名字，爸说了这是给我的，谁让你答应我的大平层没有了，我都还没让你赔我大平层的钱。那是我花钱买的，你别不要脸的来抢，你给我滚！天栋、天成，你们别打了！不要打了！你们是亲兄弟呀，不能打呀！2套房子都不卖，我去找施安，这钱得他出。如果不是他打了孩子跟洞子分手，又怎么会有后面的事情呢？都是他的错，就得他来负责。对，这钱得他出。爸妈，你们去找他，把我那200平的大平层也给我要过来。就算他跟我哥分手，他也不能不给我。这些荒唐的事情都是书苗当成笑话告诉我的，而我已经让公司法务起诉了梁家人，要求他们返还这3年来以结婚为由骗走我的560万。石经理，楼下有2个老人，说是你的准公婆，想要见你。不是，让保安驱走。如果他们闹事，报警处理。石安，你别不见我们，我们今天是带着诚意来的，是跟你道歉的。你看在我们年纪一大把的份上，就下来跟我们见一面。让保安在场，再报警。我根本不打算下去见他们，除了那560万的债务，我们之间没有任何关系。可没想到，他们却一直守在公司门口等我下班。2位长辈，你们就别再为难我了。你们之前又是发帖又是直播，已经把我的名声毁坏了。你们现在又跟我下跪，是不是还想引导不明真相的人来围攻我？我不想再被你们辱骂当血包吸了。我只是跟你们儿子分手啊，怎么就天理解容，罪该万死了？大家都害人了！大家看清楚了吗？呀，这2个不要脸的老东西又来害人了！他们这是害人害上瘾了。可怜的石安，就这么被他们逮着害啊！现在都吓得见着他们就下跪了。梁天栋，你如果是个男人，就滚出来，躲在老人后面算什么男人？不，他从来都不是男人，他是缩头乌龟。有网友定位到了梁天栋，还说他就在不远处的咖啡店里，全程看着这边的举动。石安，你跟我哥分手是你们的事情，你今天必须把答应给我的200平大平层给我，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梁天成，我石安在此声明，与梁天栋再无任何关系。梁家的欠款也请不要再来找我要，我的钱是我辛苦赚的，不是大风刮来的。
我之前愿意给他们花钱，是因为被他们蒙蔽了，没有看清楚他们的真面目。直播弹幕上滚动着：天哪，幸好姐妹清醒，及时止损，遇上这一家人也真是作孽啊！都是纷纷为我叫好，且也是以前婚为前提，愿意与他共度一生，愿意一起照顾他的家人，才在他们一次一次问我要钱的情况下转给他们的。现在他们根本就是骗财骗婚，所以我会要求他们全额返还我这3年来转给他们的钱。至于刚才梁天成说的，我答应给他一套200平的房子，我从来没有答应过，都是梁天栋对他许下的，与我无关。石安，对不起，我是梁天栋的堂弟，5·1的时候和其他邻居一起用方言骂过你的。对不起，我是来跟你道歉的，真心的，也是来跟你解释5·1那次的事情的。其实我们并不认识你，也并不知道你是个什么样的人，是梁天拓妈妈早几天找到我们，让我们故意这么做的。她说你这个人特别的不讲理，特别的强势，对梁天栋各种强迫控制。梁天栋明明不喜欢你，多次拒绝你，但你用工作和他的前途威胁他。如果他不和你在一起的话，你就让他离开公司，也让他在这省城里找不到一份好的工作。石安听到这话冷冷一笑，直播间里弹幕都在说怎么会有这种颠倒黑白的人，几个大 V 也面面相觑。男子声音越说越小，低着头说：我也是前段时间看了你的直播后才知道我们都被他们一家骗了，我也已经都跟村里人解释过了，他们都让我跟你道歉，那次真的不是我们的本意，对不起。石安深吸一口气，神色缓和了几分，眼神平静地看着男子，语气平淡。男子说完又朝着石安鞠了一躬，头埋得很低，神色愧疚不已。我知道了，谢谢你告诉我真相。石安没有再过多停留，转身离开。身后直播的大 V 和男人看着石安离开的背影，我没有说原谅不原谅的话，他们虽然是被蒙骗的，但对我的伤害却是实实在在的。不知情从来都不是伤害一个陌生人的理由。你还敢还手？后来我听说梁天栋最终卖掉了那套2居室，赔了品牌商300万，兄弟俩因为这是再次大打出手。你凭什么拿我的房子？老头，你们别打了！听说梁木森伤得很重，几人一商量决定放弃治疗，把梁木森接回家后，不到2天他就断气了。治疗费100-200万，我哪还有钱？干脆别治了。那是你亲爹呀！要不是你，那需要赔这么多钱啊？你咋不去坐牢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叔公，之后兄弟俩依旧天天争吵打架，魏春花束手无策，梁家也成了村里的笑话。至于他们欠我的500多万，我直接申请了用梁天栋的大3居抵债，从此我与他彻底断得干干净净。安安，乐林毕竟是你妹妹。什么妹妹？这个家里没有吃里扒外的妹妹。舒兰女士后来又替乐林来求过情，被外婆狠狠骂了一顿后，就再也没有联系过我。乐林的实习报告我如实填写，他的优秀毕业生资格被取消了。半年后，石安，公司决定派你去隔壁市负责那边的分公司。我知道，因为公司拓展，我被派往隔壁市负责公司的事宜。开会结束后，我走进一家24小时便利店。好久不见，看到了梁天栋，我的眼神里没有怨恨，只有释然。而前面的路还很远，我会选择一条最适合自己的路，好好的走下去。